我觉得滔搏下来的强度已经是 LPL 顶端的战力了吧？我觉得跟他们打起来的话，我们下路应该会血拼的比较激烈一点。上个赛季我对线把把被你爆，但这一次我应该可以拿回我属于我的东西。我希望这个赛季我可以比上个赛季更加成熟一点嘛。面对滔搏的话，因为我们春季赛输给了他们嘛，然后对方也是一支比较强的队伍，然后我觉得，就是我们准备好自己的东西，就是正常的去打，还是有机会赢，就希望这个赛季能打得很好吧，就是争取一下一阵上路。这边大概率应该是狭路。没跑了，不犹豫了，直接选下来。那这样双方阵容确定下来，去到红色方的滔搏，中野还是拿了个比较强势的组合的。两边 BP 来讲的话，风格上滔搏更扎实一些吧，更扎实，容错率更高一些。然后 EDG 这边的一个阵容更全面一些，不是很亏吧？可能会，确实第一波的一个刷也更慢一点。这波 EDG 的一个灵巧的强势入侵，让小天都有点难受。抢了了一个两二级，级必闪，逼闪现，后续 EDG 也不能反打，毕竟两个一级的，这波嘛很极限啊，一直在消耗。就看，就等着打野了。这螳螂碰捕到了蝉，杰杰，黄雀杰杰在四级后，有红 buff，被小粘天住，这边要赶紧走，Rook 这边赶过来，蓝也不没肯蓝够，呀。哎，在 Q 反向闪现，很帅的一个单杀。哇齐天，Q 的大同时反向闪现啊，不确定 Rook 的有没有蓝，这边下路闪现台是没有闪现换的，Liu 没闪现的，而且换刀的过程中也少了平 A。看一下后续 Mako 这里想换，但是 Mark 这 Q 技能直接回血，JKLOVE 还在努力有的倒吃药钩，输出，闪现躲倒钩，再一台，很可惜。Mako 这边操作也拉满了呀，而且 Fox 这边是踢过来的，Mark 这边没闪现的，想换 Mako 是换不了。AD 反正都没吃到。是，画面回到现场，上路这边又开始对拼起来了，阿鲁这边有闪现的，被拉打回到来一两单带，杀了，在 Q 技能，Mako 这边声音很大。也很赚，推了一波线吃镀层，防御塔还击杀很多小兵。一过来打一套，打个不灭，阿拉这边半血顶上去，这脾气有点大了。讲道理，阿拉硬这里，锤是吧？交一个大招，但是后续 Vivo 的带过来过后，阿拉这边也知道交闪现肯定要死，考虑了一下，杰克这边还是五级的，来了，但是直接刚六级，逼了个大招，再一勾勾到了，直接硬伤带还走。灌死，而且辅助也很危险。六这边扛塔，一丝血出来了。你要说抢线，其实都能抢啊。这里是有坠明的，控两个，但是没勾到，我感每觉一经技能拉济开，最大化的话，放上路挺好。直哎，接下交路踢踢，过来了。要留人。交替的是 Nico，这里先锁头，大招规避一下，但落下的瞬间还是会吃到 Nico 的大招，再一个 E 技能接泰坦的钩子，Rookie 瞬间阵亡。但这一波 Vivo 的来到正面了，能不能逆转一下局面呢？Liu 这里肯定是要先行阵亡的了，而在侧翼喷火交出去的闪现之后也阵亡。JKLOVE 这边输出之后交出去的闪现再拉了一个倒钩，拉住了阿乐，阿乐没有能够换掉他。姐姐这里 Q 三过来，但是 EDG。不太想放过来看，这里直接锁的是个真红，姐姐被控住了，交出自己的大闹天宫。同时话，Live 这个反而大小招天打得很危还险，不错，反而是小天要先行阵亡小天了。也不走了，反 Q 了过去。同时上路也打起来怎么了，阿回乐这边事？没闪又要现单的杀了吗，Q 三在手，Q 三直接 Q 到了，这次是 Q 到了，那又是一个电龙魂。同时 Vivo 的把上路这个塔给单拔掉了，Q 三 Q 回来，再带过来，直接穿墙。带过来过后，阿乐找了一个。别的角度想走，但确实也走不了了。现在上路，中路逼一下，想找机会开闪现大闹天宫，这个弱者推塔是没有推到的，直接逼出了 JKLOVE 的大。马克想找机会，这塔破的一瞬间，感觉他随时都能开啊！来了，没视野的风暴就是你，非常危险，直接吃到大，再接锁头，瞬间融化。完全醒不过来啊！这波想。咱想开了，这里想开，先开 Mako，抬到了 Mako 是这个根本扛不住，交了个死亡闪还交了现。死亡闪，塔掉的一瞬间啊，Mako 就在旁边，RW 进场之后，Fofo 就在天上没下来的。
不会把炼炭草丛推到了，直接秒杀了，交不出技能来。那真妹只看到了一个葵桑奇就尬住了。马克一抬没抬到，反而是自己被拉到了，自己被拖，配合猎物打下，进来了啊，拿下人头。中路这边在推，推的速度很快，直接开 JK。JK 是有双招的，但是这个血量有点太低了，最后还是阵亡了。在侧翼阿乐的位置有一点迷路，维维尔叫出自己的闪现之后也阵亡，让 Liv 拿到了这个终结人头。不太能带，哎，看到 Fofo 是有中亚的，被锁了。但有人能救吗？这个位置感觉被压起神了呀，死了啊！这不找了很好的一个机会啊，大招逼一下中药，而且 EDG 这边是没有什么魔抗的，除了辅助，直接选择开打了。其实打龙速度还是非常快的啊 ，run 速度很快。但这一把是电龙会有车，小天在旁边能赶过来吗？好，赶不太过来，这样子没了。猎物拿下了一个大龙，差一点点给抢了，这波只要想办法撤退就行了。Rookie 下来这个位置推得非常的不错，但是猎物这里没有被秒掉，而且这一波风的进场非常无敌直接，挨到了三个人，但是在后排猎物已经先行阵亡了，没有人可以收割这个局面呀。杰杰这边还在、做输出，阿乐这边想进场被推了一下，威沃德这边在一个击飞，阿乐这个位置很危险，跳眼的过程中被沃德大了起来。这辛德拉在后期的作战能力还是太强了，想过来找一波辛德拉的麻烦，但旁边有保镖，是吧？但现在问题是 Liv 在团战当中挺难活的。哇，这伤害姐姐真的没有魔抗啊，左边没人有魔抗啊。嗯，那这一轮的一个视野可能 EDG 要让掉了。是，人生如戏全靠演技。哦，一勾勾到的是 WeWord， 但 WeWord 这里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坦的，可是选择 all in 了一波，直接交大招，杰杰二段大直接R到了三个人，在正面先打出来一个复活甲，这一波 Nico R 也R到了两个， Liv 已经先行击杀掉了 Miko， Mark 拿到了一波双杀，阿乐往前切， Jack Love 面对上17级的贾克斯也很为难，好，但小天这边有点危险啊，也被控到了通病 Q 没有 Q 到，但阿乐这边还在追，追死了小天，后续坐车又离开，我的天哪！想勾一下 Rookie，但是来波小兵自己有点危险，还是勾到了，好远距离的一勾，利姆这边闪现进来，配合杰杰 ，Rookie 这边很危险，叫一个闪现能拉开吗？差一下，波波在侧面终结了 Rookie，ADC 皇城 PK， 利姆这边有一点求稳，叫了一个秒表拉开了。在这只剩一个杰克的一个情况下，想尝试一波，感觉有机会一波。Mark 这边复活了，霞洛能否守住自己的基地？是个假猴。下波兵线把他赶过来 ，EDG 这个血线比较差，上也是死血的。但是 Liv 这里可以点 ，Liv 这边点塔速度很快啊，再拖点两枪。而且他有罪名的。杰杰在侧面交一个大招，自己还死了。Fofo 的第二个大招已经好了。过程中 ，Liv 这边被带走，没有人去点基地啊。只剩一个 Fofo， 根本点不动。能压塔的游戏，一切皆有可能。这里确实感觉本来是尝试一勾，但后来发现 WeWord 好像有点扛不住。第一时间感觉滔博这个打团的思路还是太混乱了。其实这个阵容没必要非得切后排的。对，霞和辛德拉保着后排反打的一个能力是很强的，但是滔博还只能说最近打团的方式一直是。经常这样吧，对，他们在上个 BO3 当中也是在后期打团时会显得有一点凌乱，思路不是很清晰，喜欢切后排吧，猴子这个位置不一定能走啊，知道你大概在这里的、而且 Fofo 这位置也很危险啊，想直接过来留 Fofo 直接锁头， Fofo 这位置先交金身规避掉牌，应该不会交闪了，交大熬了三个、伤害拖延时间，杰克拿下人头， EDG 也知道这口子不能放出来，直接卡住这口子，要想直接撞，直接 rush 龙，那这个位置很危险啊，得拉扯一下。有人要去偷了，有偷，但有人在家防守，两个人相遇了。看一下这面龙要拼惩戒了，龙总说是猴子帮拿到了。那这一波再锁头 ，Liv 这里非常危险，交出自己的闪现之后还想输出复活甲已经被打了出来，但起身的瞬间应该也要阵亡。与此同时，中路想守被守门员给守住了呀，守住了呀！阿拉这边是完全没有机会去摸这个水晶的，只剩一个 Fofo， Fofo 这个位置应该也走不太了了。
喂，我的这个血线太夸张了呀，方文照这个闪现也走不了，很绝望。那这样触发一个远古龙魂，直接做一个斩杀，一换五过后呢，应该可以尝试一波了，飞一波了，直接踢到中路。啊，朱鬼的这个后期的辛德拉的爆发配合小天的这种斩杀线，确实很夸张啊。那这可以顺势一波。那我们要恭喜滔博是成功的扳回一分。恭喜滔博，那我们迎接决胜局。是的。